凭什么？凭什么你可以当医生，我不行？凭什么？凭什么你可以当医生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先生。 还记得我吗？叶建德，你来了。还好你还记得，都快6年没见了，我还真怕你忘了我。我怎么可能忘了你呢？肖正勋把你的事情全都告诉我了。这家小医院怎么敢用你啊？他们都不知道你是一个很没有医德的医生啊。 所以这一切真的都是你一手计划的？是啊，都是我计划的。你都不知道，这6年我是怎么过的，我天天都会想到你。只能说你对我来讲太重要了，在你身上我学会了很多事情，虽然我现在没有办法当医生。 可是我在你的身上学会了如何在体制里面生存，也学会了如何合法的利用体制杀人。而且你不得不说，我还是你最优秀的学生。曾老太太的手术，你就帮了我一把，不是吗？所以你做这些都是为了要报复我？我不只是要报复你。 我还先让你知道，其实你跟我是同一种人，我们都在玩弄这个体制，我们在游戏规则里面达到我们彼此要的目的。只是最后我成功了，你失败了。而现在的你，就像当年你对我跟洪润一样，被医院给抛弃了。我曾经教导过你们，在这种体制之下。 只有进入权力的核心，你才有更多的权力，才能够拯救更多的人。就算是牺牲了一些人，也是不得已的。所以牺牲我跟洪润，是我们活该。我们该死，我们活该当你的学生。你杀了人了，你为什么就是不愿意承认你是杀人凶手？ 你说那么多大道理干什么？我知道，我伤害了你们这些当年最信任我的学生。我现在回来这家医院，我单纯的只想当一个医生，继续救人。凭什么？ 凭什么你可以当医生，我不行？凭什么？凭什么你可以当医生？我知道，无论我现在做再多，都没有办法弥补我对你们的伤害，但是。 医书，一直留在我身边。现在我应该把它交给你，学长。我分不清楚现在是白天还是晚上。学长，病房要留给 VIP 的事情。
是怎么回事啊？我也是看报纸才知道的。其实空的手术房是要留给 VIP 病患的，马上要送进来。我一回来，我马上向医院推荐，把你升上来当主任。那你也骗我，在未来，我们一定可以改变体质。天黑，也总有天亮的时候吧？啊？学长，我等不到天亮了。